大家好，我是白航员。这期海东专题的话题是寿喜烧。好了，废话不多说，我们进入正题。和治国未来的将军光远寿喜烧，在773期海东专题进一步或者讨论了一番大和的圣经玉田的航海日记之后，这期海东专题我们就从大和是如何具体得到这本日记的环节来胡扯说起。在984话的剧情，通过大和的说明，我们仅得知他是在酒里捡到了这本航海日记。而这本日记记录着重要历史和事件的重要性来说，玉田应该就很难会轻易的将它丢掉。从这点来说，大和是在酒里非常随意的就捡到这本日记的可能性，其实可能也就微乎其微。而更有可能的情况，也就是大和是在酒里的一个重要的地点，或者通过某位大人物，他意外在酒里得到了这本改变了他人生的航海日记。而接下来我们就来到，在本期我们将胡扯曾经将玉田的日记交给大和的那个可能的大人物，他就是天狗山飞车，也就是593期海东专题我们就已经明确胡扯到可能就是一直都没有死去的和诸葛上尉的将军光远寿喜烧。首先，在20年前玉田处刑前的三日期间，玉田曾将炎魔和天羽斩交给前来探望他的妻子光月石之时，他可能就在这个时机也将航海日记一并托付给了光月石。而在之后，这本日记也就和玉田的那两把佩刀一起被转交给了在当时可能就已经藏在九里深山中或是边斗笠丛中的光月寿喜烧，也就是天狗飞车手中。又或者在玉田挑战凯多之时，他就已经将这本记录着重要历史的航海日记交给了他的父亲寿喜烧。而这一点包括寿喜烧一直都活着的这一切，也自然就是包括凯上在内，但可能除了现在的船舱之外，连所有的赤霄武士们都不曾知道的重大消息。而接下来我们就再继续来到和大和得到玉田航海日记的事件可能也脱不开关联的那个人物，他就是在4年前造访和治国并和小女孩小玉结下羁绊，同时也如749期海东专题我们所胡扯的也和大女孩大和结下羁绊的火拳艾斯。而可能也正是由于大和艾斯的这一系列可能不打不相识的羁绊事件，三辆飞车在间接了解到了大和的人品以及他要继承光月天意志的期望和决心。因此隐藏在飞车面具下的光月寿喜烧自然这本完全就可以代表玉田意志的航海日记，在暗中让大和捡到，或者就是直接托付给了大和，即便他可能已经知道大和就是凯多的儿子或者女儿。而如果真的是这样的话，那大和身上也就一定拥有着像玉田和路飞那样的能将所有人都化为自己帮手的特殊魅力。从这点继续胡扯来说，除了可能就是在20年后归来的警卫门等赤霄武士之外，飞车也就是我们所胡扯的寿喜烧曾告诉路飞他一直在等待的人物，也就完全还可能是大和。因为这两人未来的关系可能也就是即将帮助和治国开国继承光玉田意志的和治国新护国冥王大和，以及时隔28年将重新会成为和治国未来将军的光远寿喜烧。好了，本期内容就是这么多，感谢大家的关注和支持，我是王源，海东专题我们下期再见。